嗨，大家好，我是二狗。马上就到618了，总感觉不买点东西对不起这个节日。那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做一期好物分享，分享一些我最近使用过的还不错的东西，都是我亲手用过的、实测过的非常好用的东西。那么接下来我们废话少说，直接开始。第一件是一个生产力工具 ，AI 生活用讯飞，讯飞推出的讯飞听见录音笔 A1 型号。这个录音笔是我一直在使用的。那么我学的专业呢是和新闻传媒相关的，有时候呢学校会有一些讲座、专家讲坛，需要我们去做一些新闻报道，或者说现场的一些笔记。那么这个录音笔呢是非常合适的。因为在你听讲的过程之中呢，你不可能那么快速的能记下来那么多关键内容。那么我们如果用这个录音笔录下来，就不会出现会议过后写新闻稿的时候发现遗忘了一些非常重要的信息。做过新闻的朋友应该都懂得其中的尴尬。那么为什么推荐这款录音笔呢？大家可以去网上搜一下，市面上的录音笔呢，动辄都上千块钱。而这款录音笔呢，仅要几百块钱，我认为应该是目前性价比最高的。它的收音效果非常好，而且支持10国语言和12种方言。你们可能对科大讯飞这个品牌不够了解，但之前呢，我们老师是专门研究过科大讯飞这个品牌，并且还写了很多篇的文章。他在上课的时候呢，就给我们讲科大讯飞的 AI 的这个语言翻译能力是全世界领先的，很多现在联合国大会用的那个智能语音翻译都是科大讯飞的AI 实时翻译，所以说它的语言识别能力、录音能力完全不需要担心。接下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我平时使用的场景。作为一名 B 站 UP 主，我平时有大量的这种拍视频的需求。那么在拍视频的过程之中，最让我头疼的就是加字幕。那么有了这款录音笔之后，我的加字幕的过程变得非常轻松。因为在我录视频的时候呢，我就可以打开手机，使用讯飞听见这个 app， 将录音笔和手机通过蓝牙进行连接。那么在视频录完之后，因为我的视频是没有文案即兴发挥的，所以说这个视频文稿会立刻在手机上显示。那么我把手机上的视频文稿传到电脑上，就可以直接进行加字幕，不用我再一个字一个字的打。大家好，我是二狗学长。今天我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情感经历。在初中的时候，我暗恋上了我们班的一个女孩子，但是我当时并没有勇气给她告白。如果大家做字幕的话，我也非常推荐大家使用讯飞听见这个功能。如果你直接使用的话，可能是要付费的，但是也非常便宜。它的识别率是目前为止我发现最精准的，毕竟它的语言系统是世界第一。那么第二款产品呢，就是他们家的讯飞学习通。那么这个东西呢，也是基于他们非常强大的 AI 语音识别功能。这个英语通可以实时翻译你所说的语言，并且快速准确的识别每一个单词，进行查找、拼读、翻译，可以大利用你的碎片化时间。其次呢，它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功能，就是场景化口语练习，对于小朋友的口语提升非常大。我试用了一下这个功能，它里面包含各种各样的场景，非常好用。如果你现在去网上找一个外教，1个小时就要几百块钱，是非常昂贵的。那么对于小学、初中、高中的学生来说，它还有一项非常逆天的功能，就是 AI 作文批改功能。当你写了一篇英语作文之后，你可以通过拍照把你写的作文拍下来，上传到网络上去，然后那边有专门的 AI 人工智能帮你批改作文，它的语法的准确性是非常高的，大家可以给弟弟妹妹们买一个。以上2款产品都是科大讯飞面向普通消费者推出的。第二个想给大家推荐的呢，就是平板电脑。那么上大学期间，一个平板电脑对于一个大学生来说是十分有帮助的。之前呢，我对电子产品比较排斥啊，比较喜欢这个用纸质来写笔记。其实呢，我发现
我们要勇于接受新事物。电子笔记的方便性确实比纸质笔记要好很多。如果对于我一个平时不太爱整理东西的人，可能你的笔记会弄丢，但是如果你有一个电子笔记的话，那么你基本上大学4年的笔记都可以整理下来，也是满满的都有成就感。这两个东西呢可以结合起来。那么对于平板的推荐呢，我只推荐2款性价比比较高的平板，一款呢是华为的 MatePad， 因为我本身用的是 MatePad Pro， 这款平板大概是在3000到4000的一个价位，但是呢，我建议大家学生党可以购买更便宜的 MatePad。它俩的尺寸是一样的，唯一的区别是处理器的区别，但是处理器的区别其实完全不影响你日常生活中的使用。毕竟你买华为的平板也不可能作为一个非常好的生产力工具，你平时写笔记啊、看看影片啊已经足够了，因为它的音响是非常好的。而 MatePad 普通版只要1000多块钱，我觉得是对于学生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福利。那如果你用的是苹果手机或者苹果电脑的话，我建议大家还是要购买这个苹果生态的产品。那么 iPad 的话，我会给大家推荐 iPad Air 3啊这款产品。不管是从尺寸和价格来说，我觉得是最适合我们学生党的。那么当然，如果你有非常高的生产力需求，比如说你学一些设计啊、建筑呀，你要绘图干嘛的，我建议大家还是选择 iPad Pro。那么它的配置是完全足够你做生产力，而 iPad Air 可能稍微有些不足。华为的平板就不要想生产力了，那基本上是一个用来做笔记啊或者娱乐的一个工具啊。确实它的芯片上还有一些不小的差距啊，包括它的一个软件生态上。第4个好物呢，就是一个虚空好物，是我最近发现的一个东西。其实以前我一直对于男性护肤是比较排斥的，我每天只用那个香皂或者说一些洗面奶进行洗脸。但直到最近我发现了一个宝藏博主但我不告诉你们啊，他会讲一些男性的护肤知识。那么我终于知道，原来防晒霜是很重要的一个东西。我以前一直以为防晒霜就是用来防太阳的，后来我才知道，原来防晒霜它可以防止你肌肤老化，包括对于平时冬天也要使用，它是用来保护肌肤的，抵抗一些紫外线。紫外线并不等于太阳这是很多直男的想法。所以说防晒霜还是非常关键的对于你保护你的皮肤是很有帮助的。所以我建议大家在618可以囤一些防晒霜，当然我不推荐具体的品牌，因为它不同的这个皮肤的一个肤质是需要针对不同的一个品牌的。大家可以去看一些比较良心的案例不要看那些广告都是骗人的，对吧？也可以互相推荐一下。我最近也在慢慢的学习，慢慢的摸索。那么最后呢，就给大家推荐我过年买的 MacBook Pro 2019款16寸。之前我一直听说苹果电脑是非常好的生产力工具，但是发热非常严重。我室友也有很多用的是苹果的电脑，就是笔记本电脑，但是呢，我买来之后才知道，那生产力是真的牛。我之前买的是惠普的这个暗夜精灵，配置已经非常高了，i7的处理器，1060的显卡，但是我发现用了3年之后，现在剪一个非常普通的片子都会感觉卡卡的，更不要说使用一些 AE 呀、3D Max 一些更高级的一些动效的需求。而使用苹果电脑是完全 OK 的，剪视频非常流畅，搭配他们自己家的 Final Cut Pro 以及他们的3件套，非常好用的。包括你学设计做图什么的，我觉得应该一台 MacBook Pro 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对了，最近好像又出了一个新版的 MacBook Air， 据说是非常不错的，大家也可以去尝试。当然，如果你玩游戏的话，不要选苹果，很多游戏都玩不了，包括英雄联盟。另外的话，苹果的发热还是比较严重的。还有一点，大家一定要注意，不要买苹果的原装鼠标，是真的难用。建议大家买罗技或者说一些其他的游戏的一些无线鼠标，真的比那个苹果的鼠标要好用太多。那个鼠标这么平，点东西完全没有握持感，而且要400-500块钱，简直就是坑人。好了，本期视频就到此为止。如果大家喜欢这个系列的话，可以给我点赞、评论、转发、收藏，我会定期分享。